Hello，大家好，这里是土豆人水族。今天临时来录一个影片哦，就是帝王的打气机。这个帝王的打气机哦，在市场上是非常广泛的哦，很常见的，但是它就有一些比较小的通病哦，比较容易有异音哦。新机的时候可能都没问题，那用很久也没问题啊，就偏偏你可能是买到机王哦，它在特定的时间哦，不管你大小台哦，都有可能发生异音。那这个状况怎么办呢？基本上是死马当活马医啦。除非你新机插下去空载的时候，所谓空载就是说你这个输出端没有接风管就很大声，那你不管怎么稍微轻轻的敲啊，怎么调整都没有用的话，那基本上你新买的就直接送保固嘛。一定是机子本身有问题。但是如果你是像这台的特色就是我这台在空载的时候是很安静。但是你今天不管怎么调整，那你只要风管一接上去的话，开始很大声的共振声，你不管像这个电海绵啊、电泡棉怎么什么角度放都没有用。好，那我们今天就把它拆解看看里面有什么结构。来这边呼吁一下，就是拆解的时候尽量断电拆解哈。那为什么要断电拆解？为什么要特别讲呢？原因很简单这个东西就是在动态的时候有音嘛，就是通电的时候有音。所以很常会有人就是在通电的情况下拆解起来，想要看它哪里有在震动，那做一个动态的调整看搞不好就是你蒙到掉一下、弯一下、敲一下，那它就没声音了。那拆下来很简单这边我事先拆开来了那这个从这边拿出来就是它的这个叫做风鼓的膜啦后面左边这个就是它这个，你要说它电磁铁嘛，也对了就是会利用这个通电产生磁场，然后它不停的压缩，空气就从底下连接这个洞，然后到后面到这边给气不管你是单缸还是双缸的都差不多了意思说不管你是有的是单缸双出口，有的是里面有两个鼓风膜，那就变双出口。然后这个设计不在今天的讨论下，我们今天讲说怎么处理异音。好，那这个东西拿起来方式很简单，你拿那个螺丝起子吊起来的翘起来就好了。好，那我们接下来仔细看一下它的结构那我们现在开始拆拆的方式很简单，记得先断电那这个为什么要特别讲？有些大部分的人很常就是说，因为这个东西毕竟是在通电工作的时候有音，所以你喜欢把外壳拆掉外壳就这个啦上面这个金字塔拆掉之后它会在动态的情况下然后比如说去调整这边，去敲看、打看，调整这个铁片看会不会让你蒙到就没声音这是通电的情况下。但是很多人不知道这个地方是就110的电是直接到这边所以你摸的话会感电通常是不会太严重但是蒙得巴所以尽量我们还是把断电比较安全那我这边已经先预拆了这个东西怎么拆呢绝大部分都是你拿十字起子或者是那个一字插下去吊起来顺势按照它的塑胶做吊起来就可以了。好，那我们拿下来看看长怎样。这样我现在拿在旁边它结构原理很简单这个就是它的磁铁会负责在那边晃动跟电磁铁之间做晃动，然后压动我们的鼓风帽这个黑色的鼓风帽，然后气在这边，然后旁边这边有那个膜单向膜，然后从这边打进去你的洞到你要的地方，像这台出口就在这边嘛所以这个结构都很简单那怎么去改善异音呢几个方式这个上面这个帽我们看有没有破损这个有没有破损？这个是没有破损，因为这个还很新的机器，没有破损，磁铁也没有破损。但是呢，我们一样是可以拿十字起子这样子把它锁紧一点有的时候只是松掉而已，因为它在里面高频率的震动，一天可能是震动几百万次那我们把它锁紧像这样子还进得了这个还进得了就代表它有松脱嘛。好，那我们现在把它锁紧。好，那接下来的话呢，我们看这一颗。那这个部分的话那以这个帝王来讲的话背后这个背盖我们先把它拿掉那里面会看到一个膜，我们把它拿下来那膜好像有方向性它的右下角这边有一个缺口，防止你放错。那这应该是一个单向膜啦，或者是一个负压膜，我也不太清楚，反正是这样子啦。那你可以看到里面其实是非常多脏污因为空气直接从这边进来理论上是没有经过任何空气过滤的啦那所以这里是它的进气端就是我们上面是有一个在调我们的进气量的这个这帝王的上面这个调进气量的它就是负责里面有一根针负责去顶这个地方顶紧一点，你的进气量就变多，变少了放开就变多了就是一个锁紧跟放松的概念那这个东西
基本上有很多种方式啦，好像这个是属于纯机械式的，我就是顶紧一点，它就出气量小嘛，大小，所以它的微调量其实非常小。其实你一开通之后，就没有了哦，它就像我们的那个微调法一样哦，其实可调范围不大。那有一种是电池式的去选择，那我们的电磁铁跟我们的那个磁铁中间的位置做改变，它的频率会改变两种都是啦有好有坏啦那我们看一下里面结构大概是这样子。那今天要教什么？说实在的啦，这个东西你也只能拿牙刷把它清一清用干净。那我们再把它装回去假设我们现在把它装回去记得这个有一个切口在这边，我不知道看不清楚我们把它放回去。那外面这一片有一个缺口，我们把它放回去。这样子记得不要放反了然后再把它盖起来，外盖一样有一个这个。为什么今天会这样教学因为原来好像做了什么又什么都没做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以前遇过一样的问题，重装就好了不然我真的是想不到方法了那这个可以事先套上去你是量好你的90度的位置，我们事先套上去，等一下比较好施工。好，那我们等一下把它安装上去看看吧。好，那安装这个真的很简单我单手拿手机都是可以在拍摄的，都可以安装的这样子，记得它进气口在上面记得你如果会担心的话就不要拆，或者是你拆之前就先录影拍照你怎么拆怎么装这个东西其实很简单。这边塞进去的同时，我们的这个电磁铁和我们的风鼓帽支架是塞到这个橡皮的洞里面去。好，那我们顺势就把它压下去，这个也压下去。把它塞进去到里面 ，OK， 推到底，好，这边推到底了，好，这边推到底了。这个东西概念很简单，一定就是要平行嘛，那也是空卡条，一边高一边低就不对了。所以我们侧边看一下 ，OK， 感觉这边比较低一点我们这边再微调一下，好就紧了。然后上面检查一下风鼓帽位置 OK， 然后这个它的支架位置平行，有没有平行？看一下。平行，好，没有一高一低，就只这样子了有平行。好，那我们试一下磁铁有没有达到我们的电池本体没有这是做通正常。好，那我们就可以送电测试咯。好，那我们现在把螺丝都锁回去接上去了那我现在甚至没有放在泡棉上面随便放在灯具上面，有个点声音。我现在确实是就有在通气的那好，有空气的情况下那当然说空载它蛮安静的，没有错。好，那我们现在要把风管接上去看看咯。好，接上去了，安静看一下有没有在打气。有在打气了这是后面的后端是接个水妖精。OK， 那我们看一下本体都很安静，我们把它放回去看看。就是这样安静了不然真的是非常吵好，这就是完成后的样子了那因为刚好拉到水妖精，我把管线收下去让它顺一点那这个东西是这样子的啦，我们都尽量让3步过滤安静了，然后用这个低吸马达我们的变频马达，然后如果最终栽在这个上面会很痛苦啦那有没有打气机其实也无所谓但是现在台风那么多，如果万一你停电没有办法，你的电力没有办法支援整个系统，至少要这颗可以打你用一个最简单的AC 转DC 转110的电很小的瓦数10几瓦而已一个甚至用汽车点烟器那种转接的我就可以支援它了你的鱼缸大概要撑1个礼拜没问题所以大概是这样子的今天跟大家分享蛮晚的我就临时分享这个希望对大家有帮助。那这个问题很多打气机的问题其实都很抽象啦，那你如果有办法形容的话在底下留言尽量帮你回答那我们下次见咯，拜拜。